Hello， 各位澳彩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Ivy， 欢迎收看本周的澳彩聚焦节目，请订阅我们的频道，给我们点赞、留言和分享。最近呢，由于疫情的反复和恶化，像移居加拿大条件、出国哪里好这些关键词的搜索量呢，是环比激增超过了2000%以上。尤其呢，是来自此次漩涡中心的上海，严厉的管控、短缺的物资供应以及医疗条件的限制所造成的这种疫情次生伤害，与上海现代化国际金融中心的这种形象可以说是形成了一个巨大的反差，也因此呢，对于移民的百度检索量是环比上升了近110%。种种迹象都在表明哈，在疫情的推动之下呢，新的一波移民潮或许将要来临了。那作为广受欢迎的移民大国澳洲，近两年的移民状况和政策到底如何？目前都有哪些切实可行的移民途径呢？本周聚焦，我们就来全方位的大盘点。首先呢，我们来看澳洲移民的现状哈。事实上呢，几十年以来，澳洲一直都是依赖着高度移民率来增加人口和填补劳动力的短缺。但是呢，由于疫情之后，我们知道澳洲国境有一个长时间的封闭，海外移民数量呢，在近两年是呈现了一个断崖式的下跌。澳洲统计局最新的数据显示呢，澳洲海外出生的人口出现了2000年以来的首次下跌。其中呢，2020到21年海外移民数量是下降了71%，净海外移民呢是减少了88,800人次，这是近过去76年以来的一个首次减少。而我们华人群体呢，也是相应减少到了59.5万人次，占比是2.3%。专家预计呢，在未来的1到2年时间之内，都不会恢复到新冠疫情前的水平。因此呢，对于澳洲未来自身的发展来说，其实海外移民也是至关重要的。那目前都有哪些移民的途径呢？最常见的还是有3种。技术移民、雇主担保移民以及投资移民。第一种呢，我们先来看技术移民，这通常呢是适用于有专业技能的技术人才和在澳留学生。值得一提的是呢，根据最近发布的这个预算案哈，其中呢独立技术移民以及州担保移民的配额都是有了一个大幅的增加。像独立技术移民的配额呢，是一共达到了16,652个，较去年的水平是翻了1倍之多。这就意味着说，在未来的一年当中呢，技术移民的分数可能会有所下降。与此同时呢，州担保的配额也从11,200个增加到了20,000个，偏远地区的州担保配额呢，从11,200个增加了25,000个，意味着说更多的州可能会拿到更多的联邦政府的配额，邀请的人数也会有所增加。不过呢，对于近两年新出的澳洲全球人才移民 GTI 来说，今年相对就比较困难了，因为配额呢是减少了将近一半左右。其次呢，我们来看雇主担保移民。与技术移民不同的是呢，雇主担保作为技术人才引进移民并不需要 EY 的评分，而最新的预算案呢，也是对雇主担保移民其实是有所利好的，配额呢从2.2万个增加到了3万个。同时呢，近期移民局的最新政策也是规定，在今年的7月1号之后，2018年之前申请雇主担保工作签证，或者说是已经拿到了雇主担保工作签证的申请人，可以不分专业申请永久居民。其实这个让步政策呢，也会让这个申请的人数有所增加。最后呢，我们来看投资移民。作为移民澳洲的这个快速通道哈，申请人呢通过在澳洲创业或者投资就能获得绿卡。其中呢，常见的签证类型就包括了 188A 商业创新签证、 188B 投资者签证以及 188C 重大投资者签证，也就是我们常说的 SIV。 当然了，不同的签证类型呢，对于申请人的这个像净资产、经商的经验以及投资额度都是有不同要求的。不过呢，今年的预算案哈，似乎对这一类群体并不那么友好。像商业投资移民的配额呢，从21到22财年的1.35万个降到了9,500个。虽然呢，看起来这4000个名额并不多，但其实算下来比例还是比较高的。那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的全部内容了。如果想要更加深入的了解移民的要求和程序，可以关注我们近期的澳彩访谈节目，我们将会邀请澳洲资深的移民专家来做详细的介绍。最后，欢迎各位订阅我们澳彩网的 YouTube 频道。如果您想咨询更多澳洲投资方面的问题，欢迎扫码或者点击视频简介中的链接来向我们提问。